们生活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星球，我们生活的台湾是一个美丽的岛屿。走进大自然的怀抱，仿佛回到母亲的怀里，身心的压力、病痛立刻被爱消融，被爱充满与滋养。让我们一起走进大自然。我们今天来到太平山国家森林公园游乐区哈，海拔高度2000。好，那打个喷嚏啊，这边比较凉。好，那边几乎我们每一个地方都去过了。这里啊，什么望洋步道、环山步道，然后铁山林、快木林，然后什么茂兴车站、怀旧步道、三毛榉，什么蹦蹦车，太平山派出所，云海咖啡馆，对。观日台啊，好，反正几乎都去过了，全部。你看，这一整段土场、鸠之泽，中间就是上厕所的，中间去过，白岭没停过，白岭有看到那棵树，停过啦。建琴停车场很几点，太平山庄、观日、翠峰湖、翠峰乡的也去过。对，没修在这里的也去过三星池，哇，真的是走偏了。最早来的时候，我对这个地方有很多恐惧，就是一直觉得，很难过，来就不舒服。哇，山岚好美，你看，从上面滑下来的，好美哈。今天上山来。天空没有真的打开了，因为就是一个叫做多云的日子，多云的日子。来看一下什么叫多云的日子。好，就是天空只开了一小块蓝天，一小块，然后剩下的就是这种叫做山岚，山岚很美啊。相机给你开。等一下我要练那个相机，那个叫练相机，练拍照功，因为之前的5分钟你就会。之前的相机因为就坏掉了，所以这一阵子的拍照都是用手机。现在手机也已经很先进。进步，所以其实也没有什么不好，就当然就是画质上各方面没有这么的很完善啊。那用相机拍过照以后，那你就回不去了嘛。那其实也还好，自己觉得也还好。那之前我们的大相机是很久以前买的哈，那个时候根本就是连看都看不懂，然后丽华有教我，还是不懂，然后自己家里面也有一台相机，还是不懂，然后最后就是他有送我那个 Sony 的那个像傻瓜一样，但是有具备蛮多功能的，所以那个好像就是我认识专业相机的一个入门。那头脑真的是不是很好，刚开始的时候我还很生气，因为那个很复杂，我觉得好麻烦哦，为什么我的生活已经够复杂了，为什么还要再搞那个相机去认识它里面的功能？对，其实后来我真的没有把那个相机的功能用得很透彻，但是就是某一方面啊，光是针对拍照来讲，好像刚开始有点掌握得到。那现在就是好吧，就这样子吧。再来试试看。好，我们现在走在一条这个木栈道上，要走去我们今天要爬那个铁山岭。
刚刚已经念过了好几个地方了。那我们要走铁山岭，最后到那个观景台那里去。今天的温度大概在20度左右，现在感觉起来是闷热，然后有地方凉，有地方闷，感觉起来上山的人蛮多的，车子很多，所以我们停在一个比较远的地方再走过去，停在比较远的停车场再走过去。好啊，那我们等一下进入哪一个地方，我们再来进一步的做分享。我怎么听到有水声啊？这边有水耶！看到了。我们说太平山啊，是全台湿度最高的地方。我们来到一个全台湿度最高的地方，降雨量嘛，因为这里常年都是潮湿的啦，所以我们已经好几年来这边感觉到它没有什么水汽。我们已经好几个小时没有在走，因为今天就在学着那个使用尼康相机然后就拍着时间就过了，好快，然后就突然下大雨了，然后我们就进去那个咖啡厅里面，然后就在咖啡厅里面待了好久，因为雨一下有一下没，一下有很大雨。然后后来我们就慢慢就再移动出来，我们还吃了一点东西。这边一个有个味道哈，没有工程吧？就是油味还是什么？那小鸟好可爱啊！我刚刚有看到。那个小兔子。对，然后想说，在这边的这个楼梯还没有上去铁山岭这里，我们走一走，就还是看到那些树，还有那个松萝在树上，还有那个杜鹃的树都被松萝盖满了，还有松树也被盖满了。就看起来像是松萝树，不是松树，也不是杜鹃，很有趣的。看到这个很好玩。这里是员工宿舍有员工宿舍，也有扁柏小屋。我应该拿那个出来哈。拿什么？拿我的雨伞出来哈。因为那你这样有手吗？这个收起来，你先那个等一下收起来再来拿。你录好了？我把这个收起来，因为没有，我还在录，还在感觉现在的雨势，然后把这个登山杖收起来，登山杖收起来就比较不会还要多顾一个东西。你不用顾。好。哇，一下子就停了，好好听的声音，有没有？一下子就停了。好蛮好听的。所以你不一定要撑，我不一定要撑哦。你一下就停了，要停了，真的下大再撑了，好吧？好啊。我就这样先放后面。好。下大再撑。好，没关系。好。好好听，好好听，唱给我们听众朋友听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
熊熊熊，熊熊熊，就刚刚那一只小鸟，很好听，真的是在那个树头上，熊熊熊，学的好像。很好听的它。每一棵树松萝都扒满了，所以这是一个湿度很高的地方。好，对对对，全台湿度最高的地方就是这里了。好，传2下。这叫太平山文史馆，我都没有看过文史馆我们没有进来过。没有吗？没有。有啦，有吗？有来过啊，它没有东西啊。对，蚊子馆叫做文史馆。没什么东西啊，我们上次就有来过了。真的吗？是哦。对，我们好像还有走到里面去上厕所，真的但是没有开放啊。今天没有开。对，没有灯呢。哦。只是觉得它它还没有开放。还没有正式开放，对啊，它没有开放啊，所以我们也没有来过。还在弄。暂不开放，筹备中。对啊，对吗？我们没有。要不然那里可以做，你们说？对啊，我觉得说这个有点日式的屋子，蛮有趣的。这是可能以前的那个，以前日本人留下来的。对嘛？我说它的这个建筑有没有？对，它是高起来的，跟我们小时候的印象是一样的。那都是日本人盖的房子啊。我们小时候印象就是它下面就会有个像，就是炕嘛，不是炕。是啊，日本人盖的房子就是要它底下垫高，对，让房子透气还是什么？因为潮湿的关系，还有啊，可以远离一些虫子啊。也是。对啊，湿气啊，湿对气。流啊，爬虫类不会进来。对，所以这样的木造房子这样比较能够长久吧。好，以前都是块木的这种日式的建筑，就很好，很棒。到太平山的守护神正安宫。宜兰县的地势最高的庙宇啊，就是日本时代的那个侍奉天照大神的神社。这里本来是神社。日本人呢？他们都喜欢在山上盖神社啊。对，他们要在这边生活，在这边工作，他们就会盖神社，就是来保平安。哇！然后后来他们在光复以后改建，改建成这里面的神明就换成郑成功，还有观世音菩萨，还有土地公。OK。但是每年都会做一些什么呢？都会做一些交流，跟山下的庙啊做交流，像是什么见面会，对呀，应该就是所谓见面会去进行这个迎妈祖的祭典嘛，邀请妈祖、玉皇大帝、城隍爷、关圣帝君、齐天大圣一同到太平山来做客，这个还蛮有趣的哈。一同这个神仙交流，对，就是交流，这蛮有趣的。因为去尿尿吗？没有，很好玩。
神仙的交流。这是要去快木原始林步道。对。我们上来这边，它这里有一个看板，写的蛮有趣的事情。